不好，是不是？月亮恰似你那甜美脸庞，我想你的时候，我只能问月亮。改天我去沈阳给你带礼物。清唱梁不红，我跟你讲，他叫梁老二，他是梁红的姐，他叫梁老二，我叫梁老二啊，老二。你说这要是打错的话，我就上那边，还是把你就上那边去了。没聊啊，咋整啊？想你的夜晚总是很漫长，小小的冷风还带着寒霜。应该认识的，嗯，应该。远隔千里，你身处在他乡。我不是人呐，苦苦滋味，我独自去品尝。问问月亮，思念它有多长？听着好像贼。你是否也会把我去守望？这烂听。两头跑，无法忘掉你旧时的模样。咋的？吃啥？想你的心伴着淡淡忧伤。我看看，相思的泪水不停流淌，只有默默地遥望着远方。伴舞的我是。把相思大哭，感谢手继续多，谢谢你家人吧。你瞅瞅，你瞅瞅，你这太讲究了，你瞅瞅。曾经的老地方，看看他画面，宋老哥。亲爱的你，不知现在咋的呀？夜深人静，是时候把我想。谢梁红吧，你看月亮，那必须的呀。甜蜜恋，对劲儿，他们说的都对。你看看，想你的时候，我只能问大哥。相思的泪，谁在不停流？破烂套了，破烂套了，人家都瞅着着急了，都上咱这屋上礼物来了。你要望着远方，欢迎徐国权，对，把那相思大哭。深深埋藏，等你在那曾经的老地方。亲爱的你，不知现在怎样？夜深人静时，是否把我想？月亮恰似你那。半拉脸也不行。甜美脸庞，也不行。我想你的时候，我只能问月亮。月亮恰似你那甜美脸庞，我想你的时候，我只能问月亮。妈，你是啥？